江慧仪浪花专辑，台语新浪潮动脉音乐。上星上 hit 的歌，拢伫报道新歌发烧榜。今日拜五啦，所以呢，就是咱这个报道新歌发烧榜，这是阿铁啦，你好，是听众朋友大家好，你这笑啥？我跟你讲，真正经那讲到咱报道新歌发烧榜呢，这个是算讲是咱国内数一数二。就是台湾加澎湖、金门、马祖、东沙数一数二的，还有南沙对，以及那个真母暗沙，然后大小二奶，对，上有公信力的排行榜之一，所以呢，这个大礼拜五你若有准时收听，你去 KTV 才袂闹亏。对，刚有迄种去 KTV。你不要唱的歌没有出现在我们榜上的，应该没有了。那个汉，做汉的汉，对啊。虽然今嘛大家拢流行点那个彩虹铃，但是我会讲，新歌嘛现在连一个啦。对啦，唔能够唱彩虹铃咯。咱对第5名开始来听起好无？这礼拜第5名是第5名。也敢有人陪在你的心房？伊敢有像我爱你这呢重？一粒心若是失志，伊就是失志心。失志心上新专辑《一生的目屎》，一生的目屎这个失志心袂歹。我伫电视上有看到伊在主持节目。敢若是叉级 TV。我甲你讲，汉叉 TV。我甲你讲，迄款电视迄款电视节目你要徛起主持也无简单呢。阿拉讲，你等于你一个人要撑2个小时呢，销售量怪高。对啊，你又有业绩的压力。对啦，还无简单呢。还无亲像一寡购物台购物台有一寡业务代表甲你啦，甲你拉，伊爱一个人讲，呢。对，咱这个东港的到了安怎好？还无简单呢，也无简单。狮子星除了搞主持，搁搞模仿，搁搞唱歌，是的。即妈妈推出伊这个个人的专辑，是的，一生的目屎，马上就摕到咱报道新歌发烧榜第5名啦，恭喜啦！我感觉真袂歹呢，算嘛算讲新年才进啊。哎呀，好，安尼刷来咱听看卖，这礼拜第4名到底是什么人呢？来，第4名，第4名。首进榜摕到咱报道新歌发烧榜第4名，向慧玲。月牛的目屎，哇，原来是目屎系列哦。对啊，这个奇怪呢，过年要到那拢是目屎呢。迄是欢喜的目屎。搁过一年啊，不是有一寡查某人搁过一年我搁老一岁啊。袂啦。智慧搁增长一岁，对无？离咱修行的道路愈来愈近。我感觉这个大人呢大概拢伫节目内底拢考大家来做修行。所以我甲你讲，因为我家己无修，所以希望大家唔通看我共款，对啦。好啦，那讲到这个向慧玲呢，这个是头一届跟豪记唱片公司来合作，是的，这嘛已经是也新东家咯。哇，这一次的发展让人家大家都很期待。是的，贵铁向慧玲呢，一直以来让人家觉得有一种这个小天后之姿啊。伊嘛唱过真侪8点档的连续剧，主题曲，拢是小三个小孩，真正是。譬如爱甲超过，对不？对，真正是朗朗上口呢。还有爱你的记号，这个是甲王宗平的合唱，是的，拢是相当畅销啦哈。到后期的这个目屎哪滴呢，嘛是有真好的成绩。这个呢再度的出击这个鬼牛的目屎哈，真的很好听哦。也希望大家能够继续的支持我们台语小天后向慧玲啦，是的，向江蕙还有黄以玲致敬。向慧玲，鬼牛的目屎，恭喜！第3名。阿神的讲我最近会发，会发，会
我即摆已经学啊真巧啊！哎呀，我讲发的时阵就要先较远呢，我麦克拢会爆炸。这礼拜这第几名？第3名啊！第3名是什么人？就是王刚发的。哇！那讲王刚发吼，阿发啊，真正这唱歌真有家己的气口。是啊，跟公司的师兄比起来咧，完全叫做有过之而无不及。真正，而且我感觉因这清代唱片吼，每一个都非常有特色。譬如讲，七郎，过来梁一、尚明，对，最后王江发。而且我跟你讲，王江发是唯一是3名的王江发咧，其他拢2个字尔咧。伊本来是要叫王发的啦，安尼哦，但是冠装性你知道无？因那摕这个字起来吼，可能对做工做嘛袂得过啦。有可能是叫王发，可以叫江发，所以冠双性就对啦。啊，那叫王江就无名，你知道？对啊。我人滚生笑的啦，嘛发的唔当生气呢。哦，这届这个歌够好听嘞。对啊，才有这个过年的气氛哦。对啊，讲真是这感觉是过年的气氛。听起来这是有一点点过年的劝世歌哦，是这个意思对了哈。哦，你的声音适合去当和音，我跟你讲，真厉害。我将感情放开，不愿搁再遭罪。差一步就对了，伤心无地底。无奈眼泪。这礼拜第2名，安尼有最跳痛的无？哦，非常跳痛。第3名跟第2名完全无同风格。我跟你讲，这就代表咱台语歌坛的这个多样性。对啦，这是好代志呢。无像这华语歌，无，即马不是 R&B， 无就这么 rap。对啊，拢无就韩国舞曲。咱台语歌，我刚才有去有拄到的感觉。无啊，像咱这咱这台语歌，你看有这发啦。嘛有这种像慧玲的，是，对啊，即嘛往这轮摇滚的呢，我听看卖哦。哦，真要英伦摇滚哦。是啊，而且是颓废风。第2名江蕙怡，上新专辑《浪花》。对，你若叫江蕙的时阵。对吧？江蕙，咦？你阿公江发姓王，就无聊的你。无聊啊！江蕙，咦？王江发，好啦。那讲哦，江蕙怡这个专辑的是有大师来看到哦。真正呢，荒山亮老师，荒山亮老师哦，帮他制作整张，哇，这很棒呢。等于是。他的首任女弟子，对啦，这个江蕙怡唱的话假好听，对不？这样他的整张专辑听完以后，丰富性是非常的有的。是的，来宾有巴萨诺瓦啦，嘛有这个比较实验性质的，对啊，真的都蛮好听的啦。对啊，换制作人果然不一样呢。当然啦，这不一样的制作人会产生不一样的面貌。对啊，顶一张就已经真好听，今嘛吼更加好听。我跟你讲，这张吼真正是金曲大热门啦。我觉得是。希望讲，嘛讲讲到一半先啦。无啊，你音乐就扭起来啊！我想讲，就莫讲啊。无你讲，给你一个机会。给我一个机会啊！给你一摆机会，给你一摆机会。第1名。这礼拜第1名吴淑敏《红台风》，那是他对啊，迄个江蕙怡，还是金曲歌王制作是这个吴淑敏是金曲
制作人哦，而且是畅销情歌的那个情歌圣手，由洪明收来亲手打造你。太厉害啊啦！对啊，伊那个收下来歌哦，无红的就少的啦。对啊，对啊，而且哦，你连写一首8点档的，哦，下面土地公传奇，哦，都可以红成乱七八糟。真的还假的？真的啊！你已经有看呀？有啊，土地公传奇啊，哦就算天知道地知道，有吧？有吗？有啊。红太后的迄下晡，这首歌红太后真好听咧。这尤鸿英老师也会写，若是我回头来看你的手，对不？啊，还有足济啊，吼，比如讲天公听讲啦，对不？伊写足济台语歌，拢啊许常德老师合写的，吼，拢足好听的咧。对啊，而且这首歌哈，非常有这个流行歌曲的很多元素在里面。对，而且呢，还有这个曹公经典神曲有没有？哎呀，无字的精推，嘿，哎，你嘛是写的呢。有啊，这一次吴淑敏呢，可以说是动用了非常多的这个词曲创作大师，而且他自己还亲自写歌。对，尤鸿明、嘿，林从应，对，吴淑敏，就这几位吼，就已经有够厉害呀啦，对吧？哎，Hello， 300红，对啊，真正这几个哈，真正是，嘿，真的完全都是金牌制作曲呢，真的啦。哎呀，所以这张专辑哈，可见一定是金曲大热门。对，西高阿铁拉里。你就爱看电视，安尼啊，跟着一起紧张啊，对不？啊，但是你拄啊讲完的迄句，你嘛无讲完啦，无你要今嘛要揭晓不？什么？你讲金曲大热门？无啊，我是讲你大力买加油啊！我是有法度，当然有啊，我你就好好啊唱，这就不是好好啊表现，是啦。哦，啊，佮可以加写几条歌，我相信机会是留予有准备的人。咱今嘛就紧来准备第3条。对啊，无啦。对啊，希望讲吼，这个所有台语歌最近拢最团结呢，对不？所以呢，希望大家能够呢，一起哈来这个听好听的台语歌。是的。好，今日咱波多新歌发烧榜的进行到这，全台湾上新上流行的音乐资讯，就在咱波多联播榜才听得到。波多新歌发烧榜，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波多发烧榜，欢迎收听红不让。